来，今天介绍一家位于三重的旺角石头火锅。顾名思义，就是要先上油，加上洋葱、蒜、葱下去爆炒，炒完之后呢，淋上它的汤头，就变成火锅啦，非常香的火锅。然后他们的独特酱汁加一些葱，搭配着肉，吃一口，哦，非常好吃的啦。还有他们的海鲜，不管是鹅啊、鱼啊、虾子，非常新鲜。你看它的肉，一看就知道，哦，非常。